我叫余欢水。童年蹉跎到中年，喂，余欢水，余欢水，余欢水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可以了，真的不要再动手了，真的可以了，怎么会活成那个样子？余欢水，余欢水，余欢水，倒霉事老是让我给碰上，华水，华水，我到底算什么？走啊！但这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未来要活成什么样子。站出来，顶天立地的站出来，余欢水同志。我叫余欢水，于天理，人称余欢水，万众牵挂的余欢水先生。余大哥，快来！你是余欢水。余大哥，麻烦您口罩摘一下。哎，您是？哎，我不是。